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听书学史。无论何时，人生都有重新开始的可能，每个人都有可能变得幸福。今天我们将解释精神科医生 Tommy 先生所撰写的书籍《精神科医生 Tommy 教你如何放下心理负担》。他是一位精神科医生，他在 Twitter 上拥有超过30万的粉丝，所以相信很多人都知道他。今天我带来了他最受欢迎的著作中的精华内容。现在就让我来介绍今天的内容吧。内容包括以下3个部分。第一章是指那些被重要的人背叛的你，讲述了如何拥有宽容之心的故事。第二章是指那些在意他人评价的你，讲述了坚持自己想做的事情的故事。第三章是不要接近那些对你没有好处的人，让你拥有的人生更丰富的最强心态的5种技巧。本书通过8个故事描绘了我们每个人都可能面临的心理问题。今天我将介绍我最感动的2个故事，以及5个丰富人生的最强心态技巧。这些内容对所有心中有烦恼的人都非常值得一看，所以请务必看到最后。那么让我们马上开始吧。第一章，致那些被重要的人背叛的你，讲述了如何拥有宽容之心的故事。大家是否有那种可以称之为挚友的重要朋友呢？如果有的话，那是件非常美好的事情。但有时候，对方会出乎意料地背叛你，这种感受也许会出现。在那种情况下，你能否原谅对方呢？在被重要的人背叛时，你应该如何重新振作起来？让我来介绍一个故事。主人公名字叫做旺，结婚并生子，享受着和丈夫及儿子一起的幸福生活。旺喜欢拍摄3人幸福的照片，并乐此不疲地将它们上传到Facebook。旺开始上传照片的契机是因为他儿时的好朋友，名叫美金子。旺和美金子是从小一起长大的朋友，也是初中同班同学。但是初中毕业后，他们很少见面，只是偶尔联系一下。大约半年前，旺偶然与美金子重逢，2人久别重逢，情感融洽，互相交流彼此的生活近况，填补了彼此之间的空白时间。美金子已经和她的青梅竹马御夫结婚了。小时候，美金子、旺和御夫经常一起玩耍。在交谈中，美金子突然询问旺是否拥有 Facebook 账号。旺回答说没有。美金子因为方便起见，建议旺美创建了账户，但美金子还是坚持让他注册。这就是旺美开始使用 Facebook 的契机。从那时起，旺越来越沉迷于 Facebook。他只需发布家庭照片，就能收到数十个赞和许多评论。他经常因为与家人相处融洽而感到幸福，收到了许多令人感到愉悦的评论，比如一起去海边玩吧，让旺很开心。但有一天，他发现了一条奇怪的留言，有些人在夸夸其谈地炫耀自己的丈夫和儿子，这让他感到厌烦。旺感到惊讶，因为当他点击那条留言的账号时，发现那个账号只是一串没有意义的英数字，没有头像，也没有个人资料。感到不安的旺当场将该账号屏蔽了。虽然旺稍感不安，但他认为在网络上总会遇到一些奇怪的人，于是轻松地将其忽略了。然而，自从那之后，每次旺上传新照片时，都会收到新账号的奇怪评论。旺更改了设置，使得除了朋友之外的人无法评论他的帖子。一度问题似乎得到解决，但3个月后发生了一件事件。事件始于幼时好友美金子的一通电话。美金子告诉旺，他的照片被放在了 Twitter 上。旺小心翼翼地打开了那个 Twitter 账号，发现他的照片未经许可被公开，评论里充满了讨厌的言论，如自恋之类。旺读着的时候感到难过，想要关闭屏幕，但在那时，他突然发现了一件事，脸色煞白。那是旺和美金子去冲绳时的照片，是他们还是学生时代，2人一起去冲绳旅行时的照片。而持有这张照片的应该只有旺和美金子2人。旺向美金子发问，只得到沉默的回答。美金子的眼中似乎没有任何情感，然后美金子只说了一句“我回去了”就离开了。
旺没有追上他，只是呆若木鸡地站在那里。旺发现自己被曾经视为幼时挚友的人背叛了，被一种无法摆脱的空虚感困扰着。他无法立即回家，只是在街上漫无目的的徘徊。偶然间，他发现了托米先生的心理诊所。旺走进诊所，向托米先生倾诉了一切，能够将自己内心想说的话都说出来，让他感到有些安慰，这使他感觉好了一些。托米先生问道：“你最困扰的是什么？”被重新问及时，旺忽然陷入思考。其实我现在最困扰的是什么呢？也许美金子再也不会联系我了。现在我的心情稍微平静下来就好，至此为止就够了。旺觉得已经没事了。他道谢之后，托米先生递给了一张留言卡给旺，说：“也许在某个时候会有用。”然后递给了他一个信封。旺接过卡片，回家的路上感觉轻松了很多。他惊讶地发现，仅仅是倾诉一下，就能产生如此大的差异。就在那时，手机响了，提醒他收到了一条信息，是美金子发来的。美金子说：“刚才对不起了，旺，你说的都对，一切都是我的错，能再见一面吗？”旺并没有太想见美金子，但与此同时，考虑到他们长期的交往，他开始怀疑美金子是否有某种原因。旺感到头脑一片混乱。这时，他想起了刚刚从托米先生那里收到的留言卡，于是决定打开封皮。卡上写着：“当我们无法原谅他人时，我们自己会承受很大的压力；当我们心情愉快时，即使有些小事也可以原谅，可能会更宽容一些。所以，与其对别人愤怒，不如先顾好自己的心情。”尽管读完这张卡，旺仍然没有完全理解其含义，但他意识到，通过倾诉，他已经在某种程度上调整了自己的心情。他并不是因为特别大的压力或痛苦才这样做的。虽然他并没有完全理解留言卡上的内容，但他决定暂时去见美金子。当旺直截了当地问美金子为什么那样做时，她沉默了一会儿，然后坦白说她的丈夫出轨了。这突如其来的消息让旺感到极度震惊。旺、美金子和玉夫这三个人从小就玩得很好。当美金子和玉夫开始交往时，旺是真心祝福他们的。当旺进一步询问时，美金子解释了情况。她一直以来都不开心，因为玉夫在外面找女人，然后不回家。她看着 Facebook 上旺的幸福生活，羡慕得心痒痒。她觉得为什么只有她这么不幸，心里感觉变得有点不正常。美金子声音微弱地颤抖着，几乎要哭出来了，说了真的很抱歉。这时旺想起了托米先生留言卡上的内容：当我们无法原谅他人时，我们自己会承受很大的压力。他恍然大悟，原来这句话不是指旺自己，而是指美金子。旺一直在 Facebook 上上传幸福的照片，这对于承受着巨大压力的美金子来说是无法容忍的。随着这种想法的萌生，旺的愤怒情绪逐渐平息下来。他说：“美金子，现在就把你的烦恼都告诉我吧。”到此为止，故事就结束了。有一句著名的自我启发的话说：“我们能够改变的，归根结底只有自己。对于那些无法改变的事情，唯一的方法就是改变自己。我们无法改变他人或过去，但通过改变自己，我们可以改变对他人和过去的看法。因此，我们会突然意识到一个事实，那就是当我们心态宽松时，就不会那么在意他人。相反，当我们感到压力时，就会开始关注他人。这种感觉会膨胀，即使对方没有任何错，也会产生无法原谅的情绪。这就是对别人的怨恨的情绪。换句话说，当我们无法原谅他人时，通常问题是出在自己身上。当你对他人感到在意和无法原谅时，应该把目光转向自己。自己的问题解决了，自然会改变对他人的看法，不再太在意他人。这个被背叛的故事，你觉得如何呢？在人生中的某个时刻，无论是旺还是美金子的立场，你都可能经历过。无论是哪一方，当你无法原谅他人时，
都应该反思自己。通过这种思考，生活应该会更加顺利地前进。当你因为小事而烦恼或者生气时，请记得回想起这个故事，将目光转向自己。第2章，对他人评价在意的你坚持自己想做的事的故事。我们将介绍一个故事，主人公美春大学毕业后进入了一家当地知名企业工作。坦率地说，美春对这家公司并没有特别的感情，她选择这家公司只是因为根据她自己的学历来看，这是一个相对稳妥的选择。当她真正加入公司后，她的社会生活比她想象的要丰富多彩得多。公司的文化鼓励新人积极发言，而作为一个积极策划的人，美春在公司中受到了高度的评价。在入职3年后的某一天，部长提出希望让他负责一个新项目的领导工作。尽管对此感到高兴，但突然的提议使美春感到震惊。部长对他说：“我认为你是最合适的人选，我会提供各种细节的支持，所以请务必接受。”在得到这样的鼓励后，美春在公司工作仅仅3年就被委以项目领导的重任。从那时起，美春的工作生活充满了新的挑战，每天都有新鲜事物等着她去面对。然而，在这样充满活力的工作生活中，美春却遇到了一场突如其来的转折。心爱的外婆因肺炎倒下了。听到这个消息后，美春当天提前离开了公司，立刻前往医院。除了身患肺炎的外婆之外，长达半年未见的母亲也显得有些疲惫，头发变白的更多，面色也更苍白了。尽管外婆的病情并不严重，但她还是对来探望她的美春说：“谢谢你来看我。人生转瞬即逝，所以要坚定地做你想做的事情。”听到这句话，美春心中涌起了一股强烈的思索。小时候，我梦想成为一名医生。美春从小就梦想着成为医生，因为她的高中成绩还不错，所以她曾向母亲咨询是否要报考医学院。然而，母亲的本意是希望她能顺利考上地方大学，而不是去冒险考取医学院。毕竟医学院竞争激烈，而且还存在着中毒的风险。考虑到母亲的期望，美春最终放弃了成为医生的梦想。在回家的路上，美春反思着外婆的话，开始认真思考成为医生的梦想。这并不是一时冲动，对于美春来说，现在反而觉得放弃成为医生的梦想更加不明智。于是，美春辞去了工作，决定去报名医学院的预备班。她把这个决定告诉了给予她项目领导职位的公司部长。部长听后一时愣住了。部长对美春说：“老实说，我对你感到失望，但也无可奈何。”这句话让美春突然感到绝望。从那天开始，部长不再与她交流，她的睡眠也变得不稳定。美春开始着手准备辞职，包括项目的交接和向相关人员告别。作为项目负责人辞职，她必须全力以赴地进行交接工作。尽管大家口头上表示愿意接受，但她感觉到他们的态度变得冷漠。她开始感觉到大家都在心里嫌弃她。她发现自己常常流泪。美春意识到不能再这样下去，于是决定去心理诊所就诊。在那里，她遇到了 Tommy 先生。她向 Tommy 先生诉说了一切。在追求自己梦想的过程中，因为让上司失望，从而失去了信心，开始怀疑自己的选择是否正确。听完美春的经历， Tommy 先生说：“如果你追求自己想做的事情，总会有人会感到失望。有人期待你做某事，并不意味着那就是你想做的。部长失望并不是因为你做错了什么，而是因为你正在做你自己想做的事情。那些真正了解你的人不会因为你追求自己的梦想而感到失望，而是会给予你支持。而那些第二了解你的人，即使内心感到失望，也不会说出口。”听到这番话，美春恍然大悟。而那些不太了解你的人会感到失望。你的上司可能是一位工作能力很强、非常出色的人，但在你这件事上却是最不了解你的人。你没必要听取这样的人的意见。听了这番话后，美春确信自己的选择并没有错。几周后，
当他乘坐前往东京的新干线去上医学院的预备班时，他收到了部长的一条消息。消息中说，当你说要离开时，我感到失望，真的很抱歉。我支持你的梦想，如果需要任何帮助，请随时与我联系。新干线车窗上映出的美春的笑脸。当你尝试挑战新事物时，总会有人不断提出失败或不合适的理由，试图打消你的积极性。为什么会有人这样干涉呢？因为如果你成功了，因为这对他们不利。但这样的人不会直接告诉你他们的想法对你不利，而是会以关心你为名，试图说服你放弃挑战。当他们发现自己的意见被拒绝时，就会用失望的话语强行挽留你。这种情况下，你可能会觉得自己做错了，心情会受到打击。问题在于，大多数这样干涉的人并非出于恶意，而是出于善意，因为他们对你抱有期望，所以试图阻止你的新挑战。他人的期待是个棘手的问题，期待往往是无意识的将理想强加给他人，但真正支持你的人不会强加期待，即使心里可能有期待，也不会说出来，因为他们希望你能够真正做自己，努力奋斗。他们清楚地知道，对你施加期待的言辞只会成为负担，而不会对你有任何帮助。所以，不管期待是出于善意还是其他原因，不要听从那些说你让他们失望的人。要相信自己，用自己的力量走自己的人生道路。第3章要点：不要接近那些对你没有好处的人。这是使人生丰富的最强心态技巧之一。我已经总结了书中的2个故事，在这段视频的末尾，我想从剩下的6个故事中提炼出最强的心态技巧来与大家分享。在这个视频中，我将分享生活中最强的心态技巧：1. 不要接近具有以下特征的人； 2. 坦然接受被排除在外的感觉； 3. 不要选择没有不满的人，而是选择完全真实的人作为伴侣； 4. 断舍离那些容易感到焦虑困扰的人的特征； 5. 放下除了生存之外的一切。作为一名曾经和猎豹一同闯过许多困境的 Tommy 老师，究竟什么样的人才是他正确的伴侣呢？这必定是令人好奇的问题。现在让我们一一详细解释生活中最强的心态技巧。第1点，不要接近具有以下特征的人。回顾一下你的人生，你会发现你的心理受到伤害的经历大多是由于人际关系造成的。据说人的困扰有90%都源于人际关系，所以我们的心态往往受到与他人的关系影响。这本书的作者，精神科医生汤米先生，提醒我们要小心那些过于强硬的人。这些人通常会试图在不给对方思考时间的情况下，引导对方为自己的利益行事。他们会不断地催促你做出决定，设定类似时间不多了，赶紧决定吧，否则就会吃亏的最后期限。也许你曾经遇到过这样的人，可以说，这样的人完全没有考虑过你的感受。如果真的在乎你，他们应该希望你能慢慢考虑重要的事情，并做出决断。所以要特别注意，不要接近那些强势的人。当你感到被催促做出决定时，最好停下来仔细思考，或者向值得信赖的人寻求建议。这是生活中最强的心态技巧之一。坦然接受被排除在外的感觉。人们说人是社会动物，我们永远无法独自生存，因为我们相信只有适应社会才能保证生存。这确实是正确的观点，但如果我们过度迎合社会而迷失自我，就无法拥有丰富的人生。适度的与社会保持距离，而不是过度依赖社会，这点非常重要。顺便提一句，你们当中是否有人害怕被排斥出好友圈？如果是的话，试着想想即使被排斥也无妨的想法。害怕被排斥的人常常把被排斥等同于被欺凌，但实际上情况并非如此。你并不是被欺凌，只是与那个团体不合而已。想想看，与那些排斥你的人在一起根本不会有乐趣。真正的知己是不会排斥你的，而对于那些会排斥你的团体，你只需要主动断绝联系就可以了。Tommy 先生在书中甚至表示，
他宁愿选择独自一人生活，也不愿加入排斥他人的群体。他认为，以这种心态生活，才能真正找到重要的朋友。如果你们中间有人因为害怕被排斥而错失了人生，那么现在正是一个机会，尝试一下人际关系的断舍离。也许正是因此，你会找到真正重要的朋友。生活中最强的心态技巧之3是：选择能够倾诉不满的人作为伴侣，而不是选择毫无不满之处的人。你们当中有些人可能已经结婚，也有些人可能还没有。已经结婚的人可能会后悔选择了一个让自己感到不满的人作为伴侣，而还没有结婚的人可能正在寻找一个毫无不满之处的完美伴侣。但是根据 Tommy 先生的说法，真正美好的伴侣不是毫无不满之处的人，而是能够倾听不满的人。无论对方是谁，我们都不可能完全理解他人，因此无论遇到多理想的伴侣，都会产生一些不满。重要的不是不满的存在，而是对方是否愿意倾听你的不满。如果双方都能够在不满情况下进行有效沟通，那么即使不是完美的伴侣，也可以称得上是合格的。即使对方在99%的方面都是理想的伴侣，但如果不能接受剩下的1%的不满，那么维持关系就会很困难。即使是完全不理想的伴侣，只要能够倾听并解决双方的不满，也可以长期交往。如果你已经结婚，但对伴侣有不满，不要憋在心里，试着和对方沟通。只要对方能够倾听你的不满，即使不满很多，也不要急于分手。对于还未结婚的人来说，不要追求完美的伴侣，而是寻找一个可以相互倾诉不满的伴侣。也许这个人就在你身边。生活中最强的心态技巧之4是：断舍离那些容易感到焦虑困扰的人的特征。你们中是否有人经常感到焦虑呢？实际上，容易感到焦虑的人有一个共同特征，那就是总是过度关注未来。然而，未来没有任何事情是确定的，即使是极端的例子，比如说3秒后发生大地震导致日本列岛沉没，这种可能性也是存在的。如果一直担心这种可能性，那就无法正常生活。焦虑实际上是一种妄想，因为它是因为担心尚未发生的未来而产生的。换句话说，容易感到焦虑的人过度关注自己构想的未来，甚至牺牲了现在。一旦开始考虑未来，就永远没有止境。即使努力改变环境，焦虑也会持续存在而无法消失。因此，要消除焦虑，就需要改变思维方式，而不是试图改变环境。焦虑都是自己产生的妄想所致，只需专注于眼前的任务，焦虑就会逐渐消失。生活中最强大的心态技巧之1是放下除了生存之外的一切。现代社会充满了压力源，如人际关系、工作、金钱和未来的不确定性等。考虑的越多，就越容易被压力压垮。而减轻这种压力的方法，正如作者 Tommy 先生所说，只有一个，那就是放下。即使是最坚强的人，有时心情也会崩溃；即使是心理素质强的人，也会有这样的时刻。对于像我们这样豆腐心态的人来说，情况更是如此。当我们的心理状态良好时，轻微的压力并不成问题；但当身体状态不佳或压力积累过多时，我们的心理就无法承受，开始弯曲，甚至断裂。在那种情况下，如果强迫自己去应对，我们的心理状态只会进一步恶化，最终可能会彻底崩溃。这就是抑郁症的状态。为了避免这种情况发生，重要的是在压力还没有过重之前，及早放下心理负担。除了那些无论如何都不能放下的东西，其他的现在就放手。抛弃。通过这样做，你的心理负担会减轻，同时你也会明白对于你来说真正重要的是什么。在心理上做出断舍离，留下的东西才是你生存的理由。当心里几乎要崩溃时，找到生存的理由就是一次机会。只有通过放下压力，人们才能够度过艰难的时期。希望大家都能学会放下，
释放内心的负担，迈向更轻松、更自由的生活。感谢大家收看今天的节目。如果你喜欢我们分享的内容，记得点赞、订阅并开启小铃铛通知，第一时间获取我们的更新。在下次的节目中，我们将继续为大家分享更多有益的书籍。再次感谢大家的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